知道吗？美国的科研史曾有位中国人做出卓越贡献，他为美国造出第一架喷气式飞机，让美国的航空工业突飞猛进，独占全球霸主地位。他所掌握的军事学术，让很多美科学家都望尘莫及，也是唯一可以威胁美国安全的人，因为他能制造核武器。为了不让中国的军事能和美国相提并论，每政府污蔑他是间谍，将他关入大牢，并且每隔十分钟就会敲响牢门，不让他休息。摧残他的意志，而这些都没有击垮他要报效民族的决心。这是钱老的真实事迹，他的故事非常传奇，请你一定看完。 在妻子蒋英的努力下，为钱学森筹集到1.5万美元保释金。调查局翻遍了他们所有行李，没有找到任何有关军事机密的文件。在关押了15天以后，不得不将钱学森无罪释放。正当他计划回国报效民族时，美政府又搞出新花样。 It stipulates that foreign nationals who conduct ballistic or nuclear research on American soil are prohibited from leaving the country. 钱学森一家开始被长期的软禁，生活起居都要被美政府监视。在漫长的软禁中，钱学森也没有闲着，为回国能做出更大的贡献，开始对全新的科学展开研究。1954年，工程控制论完成，他的理论再次震惊美国高层，连加州理工学院院长看了也是一脸懵，决意将这位天才留下来。 在妻子蒋英的提醒下，事情终于迎来转机。钱老将这些年被软禁的证据立刻以书面方式向祖国求救。主席很快看到钱学森的书信，中央立即决定提前释放11名美军战俘来换取钱学森回国。还在世界媒体上公开了这封信，最终迫于舆论压力，美国终于同意释放钱学森回国。可即便是最后一刻，美国都没有死心，以参与空军最高级的研究计划，诱惑他继续留在美国。 Challenges await you in China. What will you do? In my country, I can do anything. If I want, I can grow apples. 1955年9月17日，44岁的钱学森结束5年的软禁生活。 踏上了回祖国的轮船，他的内心其实早已想好，要用自己的学识改变中国人的命运。回国后的钱学森立即找到总理接见，他告诉钱学森：“我们现在正在计划研制导弹和原子弹，只有把两弹相结合在一起，我们才能在世界上获得真正的安全。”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了。 肩扛重任的钱学森运用自己的学识，整理在航天业的所有研究，连夜写出建立我国国防航空工业意见书。主席看后十分满意，让聂帅全力辅助钱学森的工作。钱学森说要人，聂帅立刻调集全国的知识骨干力量。钱学森说要大一点的地方，聂帅就下令在内蒙古巴丹吉林沙漠开辟新的战场。此时的我们刚经历完朝鲜战场，国家的家底都被打光了，但聂帅还是竭尽全力满足钱学森的要求。因为你在为国家铸造一把。 锋利的宝剑才把宝剑再搜，国家才会有尊严，人民才会有和平。聂帅，请您放心，学生就是为了报效祖国回来的，我一定竭尽全力。 当时中苏正处友好时期，苏联老大哥派专家来帮我们研制导弹，可老大哥也心存顾虑，美遇到关键步骤就会搪塞敷衍，并且他们带来的导弹都是没有制导系统的过时产品。这些钱学森都忍了，因为当时国内的现实问题也很明显，我们一是没有风洞，二是没有发动机的试车台，就连导弹设计的最基本参数我们都没有，所以仿制是必须的，这样就能少走很多弯路，多积累些经验。可是好景不长，苏联单方面撕毁协议，撤回所有的技术专家，导弹的研制陷入困难当中。虽然基本理论我们已经摸透。 但国内还没有一家工厂可以生产出符合要求的零件，光是一个火箭的发动机就需要至少4500个部件，这条路远比想象中困难得多。尽管如此，聂帅还是对他寄予厚望。有一次，他听到妻子在用昆曲唱歌剧，让他瞬间获得灵感。既然妻子都能将西洋的歌剧本土化，导弹的研制一样可以。钱学森结合国内工业的实际情况，重新制定了研发体系，不追求单项技术的先进性，只求总体设计的合理性，充分利用仅有的资源，提升改造现有的工业技术。钱学森向主席和总理保证。 8年之内，两弹一定结合成功。1960年，我们的第一枚东风一号导弹组装成功，在加注燃料准备发射的时候，弹体发生了变形。钱学森发现，是由于弹体内部处于真空状态，弹体薄大气压强，就容易出现凹陷。如果继续加注燃料，导弹就能恢复正常。直到点火发射时刻，东风一号原地升起，我们的第一颗导弹终于发射成功，现场所有人欢呼雀跃。此时正是钱学森回国的第5年，原子弹这时的研制也很成功。但是在爆轰物理实验的时候遇到了一些困难，他们现在急需一个 工程力学方面的专家钱学森立刻想到了自己的好友友来，但友来不想参加，他不想制造一个这么巨大的灭绝性武器。但钱学森认为，如果有一天原子弹投到中国人的头上，他会后悔的。有见不用和没有见是两回事，这也是他为什么回国的原因。我曾经发誓要用我的学识改变中国人的命运，你也说过。
定要中国人拥有自己的原子弹和导弹，哪怕它的存在带来质疑和争论，但是我认为这是对抗侵略的准备。有来被他宏伟的抱负所折服，正当他们要大展拳脚时，碰上连续三年的自然灾害时期，国内粮食大减产，两弹科研人员也因营养不良产生各种疾病。这是什么颜色？蓝色。红色的笔被女同事说成蓝色，钱学森意识到这是因为营养不良产生的色盲，其他同事在吃饭时都恨不得把碗都吃了。即使情况如此困难，补给品还是源源不断地送到科研部，发放给科技人员，而部队体系的人员，无论军师级干部还是团级干部，一律都没有，一切都是为了早日造出大国重器。然而导弹的研发此时并不顺利，我国自主研发的东风二号导弹在发射过程中出现故障，发动机突然灭火，重重地摔在地上。钱学森接到通知，立刻赶往现场。这是我们自主研发的第一枚导弹，所有人都面色沉重。然而钱学森却不以为然，他鼓励同事们要想成功，就要先接受失败。不就是天上掉下个东二吗？今天掉下来，明天我们把它射上去。这次事故也让钱学森明白一点，要把一切的隐患消灭在地面上，导弹绝不能带着任何疑点上天。在一年后，导弹全弹试车台建成，东风二号的地面实验取得重大成功。更令人兴奋的是，我们的第一颗原子弹这时也成功爆炸。1966年10月，中央决定开启两弹结合实验，罗布泊弹着区周边的所有群众被秘密撤离，导弹和原子弹也从不同的方向运到发射基地进行现场组装。望着眼前的这把利剑，钱学森想起回国前和加州理工学院院长的谈话。Challenges await you in China. What will you do? In my country, I can do anything. If I want, I can create apples. 多布里奇先生，这就是我种的苹果。10月27号这天，气象条件非常好，完全符合发射条件。导弹在准备就绪后，正式进入发射倒计时。导弹在飞行894公里后，在弹着区精准落地。我们再一次发出震惊世界的咆哮，在场的所有科研人员欢声一片。正是他们的汗水，让美帝主义的核讹诈彻底成为历史。1980年5月18日，在钱学森的主导下，中国向太平洋发射一枚远程运载火箭。这时，中国已经跻身世界大国。钱老这年69岁，他为中国的国防力量做出重大贡献，唯一亏欠的就是妻子蒋英。为了钱老的科研事业，他放弃成为一名歌唱家。他有着非凡的天赋，蒋英却并不这么认为。但是我想说，这个国家可以没有像蒋英那样的歌唱家，但是不能缺少像钱学森那样的科学家。我愿意为此做出牺牲，这不是遗憾，这叫光荣。2009年10月31日，钱老在北京与世长辞，享年98岁。钱老的一生赋予传奇，航天之父，导弹之王，两弹一星元勋。他让中国的导弹技术至少向前推进了20年。他用血肉铸造中国国防的一砖一瓦。和平的我们应该意识到，并没有什么岁月静好，只是一直有人在为你负重前行。